火票票远靠停火火远离票火远票路离火去意大利的机票太贵了他已经买了机票得机票机票去意大利的飞机票太贵火车站离机场远不远下个月我要去北京现在得买机票下个我月下个月我要去北京现在下个月我要去北京现在得买机票下个月我得现在机票要下个月我要去北下个月我要去北下个月我要去北京现在得下个月我要去北京现在得买机票下个月我要去北京现在得买机票去北京下个月我要去北京现在得买机票现在下个月我要去北京现在得买机票火车机票得买机票火车
去。意大利的机票太贵了，我们得买火车票。我们得买火车票。我们得买火车票。下个月我要去北京。现在得买机票。火车站离机场远不远？离机场不远，机票。火车站离机场远不远？离得票不远。火车站离机场远不远？离火车站离机场远不远？火车站离机场远不远？票。机场，火车站离机场远不远？火车站离机场远不远？机场，远不远？我们得买火车票。你买了火车票吗？你买了火车票。了买车吗？票。你们得走路来这儿。你们得走路来这儿。这来。你得你买了火车票吗？
去去去。意大利的机票太贵了，半半冷票晴冷。晴场飞半冷晴让晴让离冷晴冷晴飞半场这里的天气很好这里的天气很好很气天的里这今天的天气不冷。上海的天气怎么样？明天明天比今天冷吗明天会有多冷天气明天明天有晴会有有多冷今天是
晴天。我们出去玩吧。北京昨天是晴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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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气昨天晴天昨天北京昨天是晴天。北京昨天是晴天。明天会有多冷？明天比今天冷吗？明天比今天冷吗？今天冷吗？你觉得明天会是晴天吗？今天的天气不冷。气不冷。北京昨天是晴天。今天是晴天，我们出去玩吧。这里的天气很好。你觉得明天会是晴天吗？你觉明得明天会是天吗？你觉得明天会是晴天？
上海的天气怎么样？橙、蛋、喜、盐、喜、喜、色、短、红、然。那双黄色的鞋子是我的。那双黄色鞋是我的。这条裙子要用手洗。白色的衣服很难洗。白色的衣服很难洗。我今天不想洗衣服。我不洗衣服。这双白色的鞋子又漂亮又便宜。这双白色的鞋子又漂亮又便宜。这双白色的鞋子又漂亮又便宜。白色的这双白色的鞋子又漂亮。这双白色的鞋子又漂亮又便宜。便宜，漂亮，鞋子。这双白色的鞋子又漂亮又便宜。他穿黄色的衣服不好看。这条裙子要用手洗。这条
这条裙子要用手洗。这条裙子要用手洗。裙子，这条裙子要用手洗。黄，手洗，白，要用手洗。白色的很难，衣服很难洗。他穿黄色的衣服不好看。他白穿他穿黄色的衣服，他穿黄色的衣服不好看。黄色的好看衣服，他穿黄色的衣服不好看，不好看洗白。那双。黄色的鞋子是我的。我不喜欢黄的，我喜欢白的。这双白色的鞋子又漂亮又便宜。今天我不想洗衣服。天，我不想洗衣衣洗服。我不喜欢黄的，我喜欢白的。